九八八新闻线。晚上7:30，你好，我是湘君。你好，我是 Cindy 新蕊。今天一开始呢，就要跟你说一些在学龙区的朋友算是已经习以为常了。对，就你用 U 或者是 U 站，应该没有办法形容我们此刻的心情，忧伤若浊比较可以表达得到吧？就是我们又要大治水了，大断水4天啊，将近整个就是看到998个地区的用户是没有水用的。配合 IS 拉诺提升工程，这个雪兰莪河第一期的绿水站就会关闭。所以看到八达岭线啊、八胜线啊、沙南线啊，然后峨迈线、吉隆坡线、乌雪线、瓜冷线，还有瓜雪线，刚刚讲的一共998，将近1000个地区都会从明天早上9点开始断水，预料16号晚上9点才会全面恢复水供。所以我们这一群都算是有在受影响的朋友。对，所以如果你也跟我们一样的话，提醒你记得要存水哦。新闻主线。法南会官员坚守自盗政务的案件，总检察署是退回了报告，说要再详细调查。修正案通过了，政府呢不打算向首套公司征收暴利税。大道的车流量增加，凯里就说关注人流，演算疫情。哇、wow.。大家是要报复性旅游了，看到热门景点的机票在数个小时里面呢、啊，就是被一抢而空的。又再说回，因为我国昨天才刚刚解禁跨州的禁令，所以大家就是非常开心啊，非常兴奋啊，憋了这么长的一段时间，不能够出去玩，不能够回家。现在终于解禁，可想而知啊，将会出现一个报复性的旅游，就像之前这个 MCO 第一波的时候，大家报复性消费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看到热门游景点包括了亚庇、槟城、佛罗交易等等，预计就会迎来大量的游客。那看到了这个马航跟亚航啊，他们在接受《新州日报》的访问时就有说到，开放跨州之后呢，其实你会发现几家的这个航空公司都推出了优惠机票，还有热门旅游景点的机票全都被抢空了，而且网上的流量也是暴增。其中马航就说呢，民众订购的这个热门的目的地，也就是我们啊刚有提过的啦，也很容易猜啦，就是那几个佛罗交易啊、槟城还有亚庇，那他们推出的优惠机票跟半价的这个度假配套呢，10月10号宣布开放几个小时内就已经被一抢而空。而亚航的部分，最多人搜索的目的地呢，包括吉隆坡、佛罗交易、亚庇、古晋、哥打巴鲁，还有我的家乡槟城。那在开放跨州之后呢，亚航的超级 App 当中啊，这个流量啊是暴增了140%，显然大家都已经迫不及待要外出了。所以看到开放跨州这个机票的销量暴增，而大道的车流量也是多了非常多的。根据南北大道的这个即时交通资讯，南北大道在开放的第一天，也就是昨天，车流量平均增加了14%。其中啊，北上应该就是跟我一样，就想回家乡在北部的，北上的这个车流量增加最多，多了20.5%。而这样的情况，就马上让卫生部长凯里是绷紧了神经。他在推特指出，这个车流量增加意味着使用大道的司机还有乘客人数就会增加，他就会密切在留意人群的流动还有这个感染模式，希望可以去演算出可能引发的疫情。那凯里同时也宣布说，即日起那些前往佛罗交易的游客呢，其实不再需要去进行冠病检测了。这是因为从佛罗交易开放以来，看到游客的确诊率其实都非常的低，截至10月10号，在54000多名的游客当中，只有216名，或相等于0.4%的游客，他们的检测是呈阳性的。当然不只是凯里哦，现在看到国内著名旅游景点的地方领袖呢，都是需要绷紧神经的，因为随时要迎接游客潮。我一直觉得那个高峰应该会是来临的周末吧。对，那宾州房屋及地方政府委员会主席加日新就说，宾州政府欢迎联邦政府开放跨州的这个决定，同时也欢迎大量的游客前往宾州，但他同时要提醒大家必须要遵守所有的防疫 SOP。 那他就促请市政厅执法单位严格去执法，取缔那些没有完整接种疫苗的人士。加热心也强调，一切的自由都必须建立在责任感上，可以跨州回乡探望亲人的话这当然是一件好事啦，但大家也请负责任啊。 OK， 那槟城可想而知这个周末应该就是会人潮很多。另外一个呢，就是波德申预料在来临的周末也是会出现旅游高峰期。根据《新州日报》的报道，当地的旅游业者形容，
对于跨州的这个旅游政策他们是感到悲喜交加。为什么会这样子讲？因为第一个，开放之后呢，这个跨州旅游酒店啊，这个客房预订人数都是在增加，就是过去两个星期是一房难求的，甚至早在森美兰州迈入国家复苏计划第三阶段的时候，就有不少来自其他州属的民众，他们就预订客房，就要求说我先盯着，然后之后如果是允许跨州，我第一时间就要去到波德申的酒店。那生意变好大家都是开心，但他们同时也非常担心，因为呢一旦人潮增加，可能又会导致防控失守，得不偿失。好了，看完刚刚几个这个非常受欢迎的旅游景点呢，还有另外一个也是非常受到本地游客欢迎的，就是云顶。那政府刚刚宣布开放跨州，民众就第一时间蜂拥出游，云顶呢也是挤满了人潮。我们看到了中国报的记者啊，就去现场观察，就发现呢，云顶酒店前是车水马龙，人来人往，在这个名牌城的游客人数也是非常的多。而记者抽样访问的时候就发现呢，哎，其实大多数的游客都是来自雪隆地区，应该是比较靠近的，自己开车就可以上去。那他们都表示啊，趁着可以跨州，就到这个云顶去观光啊，还有购物，就是之前可能宅在家太久了，憋太久了。那跨州禁令解除，国内的这个旅游业总算是迎来了曙光。旅游业者在重启之后，民众就是你自己问一下，你最希望去到哪一个地方呢？来自爱彼迪，就是 Airbnb 的一项调查发现，60%的游客他们会选择去到那些具有绿色酒店住宿还有生态旅游的景点。那这个 Airbnb 他们就举办了一个线上探讨会，上面就有三名嘉宾，他们也是有不约而同的是很认同在官兵大流行之后啊，应该就是很好的时机去推广绿化旅游的一个最佳时机，在多方面的配合互相合作之下，希望说可以改变人们去旅游的心态，让游客去到一个地方的时候要善待旅游景点，对当地的环境卫生负起责任，把那个地方当成是自己的家，而不是留下了很多那些垃圾等等，这样就离开了。大家的这个心态也是要摆正啊。对，那当然说州与州之间现在大门打开，除了说计划去旅游的人，也有像我们这样子游子们也是打算要回家嘛，所以你肯定最近是很多人要出行。那交通部长魏家强就鼓励民众在这期间呢使用公共交通出行，尤其呢是使用铁路交通。他说随着国家复苏计划推进，现在大家的生活都逐渐恢复正常，可以重新回到工作场所啦，安全旅游，而使用这个铁路公共交通出行呢，不仅更加的安全，还可以减少碳排放。那他今天也宣布呢，其实机场快铁公司是推出了一令吉搭乘优惠，就鼓励大家使用新的这个应用程式，还有顾客优惠计划。当然呢，我们在回到正常的生活，可以跨州可以回乡的同时候呢，也必须兼顾国内的疫情情况的。我国今天的单日新增病例反弹，新增了7276宗的确诊病例，算是终结了连续四天的下降。那截至今天为止呢，全国累计了超过235万宗的确诊病例。所以看到在疫情之下，我们也是逐渐习惯了一个新的常态，除了外出需要戴上口罩啊，要勤洗手，保持人身距离之外呢，现在自行检测也是成为大家的常态之一了。看到大马医疗器械管理局 MDA 他就宣布，至今当局他们是已经有条件批准了32个品牌的冠病自行检测试剂。那卫生总监诺西山他也促请民众去到这个网站上面去查询那一些获得批准的测试剂的名单。现在 vote。好了，这是现在播的这个课题呢，是待会我们会跟大家来跟进的这个消息啊。是首先先问大家，有网红来推荐产品，会不会影响你的消费意愿呢？那如果你会觉得说是会影响的，有加分的作用，可以点选 love。如果你觉得不一定啊，要看是哪一些网红，可以点选哈哈。两个选项，欢迎你去到我们的 Facebook 投选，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你的看法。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一段，一开始呢，关注国会下议院的这个消息，今天就是以声浪表决的方式三读通过了2020年暴力税修正案。看到财政部副部长穆哈默沙哈在下议院总结的阶段的时候呢，他就说到，虽然有好几名的议员曾经建议政府向首套大公司征收暴利税，但是政府无意这么做。他说首套公司还有其他的商家没有因为在关闭疫情期间收入翻倍而被征收暴利税，但是呢，他们是有违国家创造外溢效应的。
然后可以从直接税收还有间接税收这些方面，在疫情期间提升了所得税收，也创造了工作机会。那穆罕默沙哈他在2020年暴力税修正案二读总结的时候，也有说到，2021年财政预算案的4亿令吉资金，这个就是来自手套出口商他们的捐款，而政府呢就把这4亿令吉放进了灾难基金的账户里面，用来支持国家的卫生体系的。那说到钱呢，接下来这一则消息呢也是跟钱有关，就是反贪会三名官员涉嫌坚守自盗694万美元政务的这个案件，今天看到了最新消息是说的，总检察署退回了反贪会的调查报告。那当局就说，在研究了反贪会于9月28号所提成的调查报告之后呢，就发现这宗案件可能还涉及其他的罪行，需要由其他的执法机构来深入调查，所以呢，当局已经把这个报告退回去，希望说可以采取后续的行动。来关注一下这个新闻的背景哦，就是名为 IDC 下塞的布洛克呢，日前就在社交媒体撰文爆料，2018年涉及失信案件的前任大马对外情报组织的总监哈沙纳呢，他在今年4月份被高庭判处释放，但不代表无罪之后呢，就向反贪会那边去索取他当年被充公的现钞，总值600万美元。那后来他就发现说，哎，这笔钱当中呢，就掺杂着大量的假钞，所以他就报警处理。而反贪会随后就拘留了3名的反贪会的官员来驻查。而这个消息曝光之后呢，就有消息人士说，这可能只是冰山一角。而他也预料，警方未来展开调查的时候，可能会面对一堆的难题。继续来关注国会这边的消息，国会今天提到了选区划分的课题，掌管国会及法律事务的首相署部长旺州乃迪他表示说，18岁选民投票和自动登记选民会导致选民人数增加，但是政府并没有探讨增加选区或是选区重划的课题。那这是因为呢，这一个部分是选举委员会那边的决定，不管是要增加还是要减少，政府都不会而也是没有权去干涉的。根据我们的联邦宪法第113条文，任何选区划分研究的间隔呢，都必须不少过8年，除非你去修正法律。那其中看到半岛的选区重新划分研究8年的期限会在2026年结束，这是比较长的。沙拉越州2023年就结束了，而沙巴州则是在2025年。同样也是旺州乃迪他既有提到的，就是由政府提成的辩论和通过取消7项紧急条例的这个动议呢，昨天跟大家说，是被列在这个议程表里头嘛，但今天就确定他是不会在这一次的国会会议提成。那虽然说昨天在这个表上啊，可是旺州乃迪他今天在国会会议开始的时候呢，他就站起来动议将取消紧急条例的这个动议就带到下一次的国会会议上了。那另外一方面，看到行动党组织秘书陆兆福他证实，国会反对党领袖办公室的地位会获得升级，等同于部长的办公室。他是在脸书那边讲到，昨天他出席联邦政府和西盟转型与政治稳定谅解备忘录督导委员会会议之前呢，首相那边就交给了一封确认信函给反对党的领袖，那内容就是有关于反对党领袖会享有跟部长办公室同等的便利啦。那另外在今天的国会上呢，其实有提到了一个就是值得关心的事情哦，在疫情期间离婚率是暴增了，掌管国会与法律事务的首相署副部长马斯艾米亚蒂他就说到呢，有数据显示去年3月到今年8月疫情期间，全国的这个离婚案跟离婚申请啊是接近77000宗，其中穆斯林呢每一天申请离婚的这个宗数啊121宗，也就是等于呢每一个小时都有5位的穆斯林提出离婚申请，而非穆斯林的话平均每一天18宗，这个情况是令人担忧的。那在非穆斯林离婚案当中呢，当局就发现雪州是排名第一，有3000多宗，其次呢就是这个吉隆坡也有2893宗。好了，刚刚提到的这些州属里面没有马六甲，但是不过马六甲最近呢也是因为其他的事情而引发关注的，就是当地的这个政局。上个星期其实马六甲议会就正式解散嘛，但暂时还不知道什么时候会举行这个州选举。而这个事情的源头呢，就是有4名包括了马六甲前首长伊德利斯哈伦在内的州议员呢，就宣布对苏莱曼所领导的加州政府失去了信任，所以他们就集体撤回对国盟的支持，
并且辞去在国盟的职位。而来到今天呢，伊德利斯哈伦他就说，他没有想到啊，加州议会会因为他跟其他三名州议员而解散了。他说他这么做呢，只是为了要拯救巫统。而他也质疑，哎，州议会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决定呢？不是有其他的方式可以来成立新政府吗？另外呢，就我看到啊，疑似有选民对马六甲政局宣泄不满，因为加州今天就有很多地区出现了一个写着马六甲政治叛徒这样的一个横幅，这个横幅上面还印有前任加州首长伊利斯以及行动党加州主席郑国球的照片。根据了解，这一类的横幅今天是在这些地方出现，有野心啦、亚罗雅也等等这些地方都有出现的，所以可能大家是情绪挺不满了。所以刚刚关注的这是在马六甲那边的情况，接着我们从马六甲移到去彭亨州那边。说到彭亨州，彭亨州这个月初在加乐新村那边就发生了一场火灾，当时就引起各界关注。那掌管全国华人新村事务的国民团结部长哈利玛他说到，许多华人的新村房屋是很稠密的，就很密集，那道路也很狭窄。而从这个刚刚过去的这个火灾当中，当时他们所带来的重大破坏可以看得出来，有关当局有必要认真关注全国613个华人新村的规划还有基建问题，避免灾难性的破坏再重演。他表示将会跟州政府还有地方政府一起去探讨，在新村发展的计划下要怎样去改善华人新村的生活环境。另外看到董总呢，今天就针对独中获得财政部1500万令吉特别拨款的这个所引发的议论呢，就发了一个文告啊，就提到董总欢迎联邦政府、各州政府、执政党和在野党支持还有帮助马来西亚华文教育以及各族母语的教育发展的这些人士呢，都支持他们。那他就说到，无论是国政政府啊，还是过去个别拨款给一些华文独中，或者是西蒙政府连续两年在预算案中编列独中拨款，以及现任政府拨款给全国华文独中，董总那边呢都是一律给予公开的肯定。接着我们来换个焦点，就是心情放松一下，来说一下购物。我觉得购物老少咸宜的一个活动。看到根据这个 Stacy Star 还有 Rakuten Insight 的之前他们进行一个调查访问，就发现到说，马来西亚有59%的受访者会因为网红推荐某某产品而去选购，意味着网红拥有塑造舆论还有影响消费能行为的能力。但是也发生一些情况，像是网红推销产品的时候就有误导观众，甚至公然诈骗的行为。大马通讯及多媒体内容论坛的执行董事马蒂哈他就说到，无论是付费广告伪装成个人分享的帖文，或是代言有问题的健康以及美容产品这一类的不道德行为，他认为不仅是对消费者带来不利的影响，也是破坏了整个网红的行业。他有发表文告说，网红在这一个社区具有影响力，主要就是建立在大家都是信任这个网红的基础上。只不过他觉得，当网红隐瞒他们在进行收费推广事实的这样的一个情况的时候，这呢就等于是在剥削消费者做出知情选择的一个权利了。现在 vote。所以我们今天也是希望继续延伸这样子的一个讨论。问问大家，就是有网红推荐的产品是不是会影响你的消费意愿呢？我们今天的这个投票的结果可以说是一面倒，不用说可以说是完全就是一面倒。对，所以大家应该都是理智派的、我们的这个听众。对，99%的朋友呢都投选了不一定，要看是哪一些网红，1%的朋友就选择了会有加分的作用。其实对我来讲，很多时候是你不知道要不要的时候，刚好有看到 pop up 有人在介绍，他会加重我心动的感觉，它会加重你的印象吧。就是在这么多同类的产品当中，如果有对好像我有在哪里看过，我去哪里听过，那可能会首先去购买它，是有点置入的感觉。我觉得我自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不过我们这个帖子呢，就是会一直在988的这个 Facebook 那边针对关于今天我们讨论的现在部的课题，如果你有任何想要发表的言论呢，欢迎去到我们988的这一个网站那边，在帖子下面大家就一起好好的交流沟通一下。我是湘君，我是 Cindy 新瑞，明天同样时间继续跟你聊新闻。